这里在南投县市的啊，这里有很多牧师，有在南投市的，有在民间的，有在中寮的，好啊，大家来介绍一下，好，但牧师，你不识在啦，以前之前都是大家那么搞，啊，后来这位是迄个北中寮，北中寮黄传道。我来多加啊，这个义务名片和礼物，林德山林牧师，哦，为你啊，谢谢你。所以伫九里一堆人吼，因对台北有足侪资源，啊，伫德山这个所在，所以即目前伫德山做了真好。嘿，是啊，伊甲有迄个甲救助协会吼，啊，迄个合作，啊，所以有对咱啊南投县市吼。有遮个山乡的需要救助的，啊，还有灾难的，拢有。